我们自愿结为夫妻，从今天起，我们将共同肩负起婚姻家庭赋予的责任和义务，上孝父母，下教子女，互敬互爱，互信互勉，互谅互让，相濡以沫，钟爱一生。今后无论顺境还是逆境，无论富有还是贫穷，无论健康还是疾病，无论青春还是年少，我们都风雨同舟，患难与共，同甘共苦，成为终生的伴侣。宣誓人白浩然。是还在那里，又怎会放纵他牵起我的手，兜兜转转的路口，坚持我的伤口还依旧痛。心若是还在这里，怎会舍得他孤单的游走，整天整日的人游，为自己找借口，沉沦的理由，爱过未知道何时该放手，痛我才会握住知道你凭什么会这样说呢？冰冰就是一时头脑发热，如果她今天真的跟小白领证，她一定后悔一辈子。冰冰挺冲动的一个人，但是她不糊涂。你也太自信了吧。哼，真正的爱情是挡不住的。我应该把你的名字改成叫沈天真才对。你以为冰冰在领证的时候会像韩剧一样把结婚证当成废纸给撕了吗？然后给扔了，然后就跑下来就……冰冰，冰冰，冰冰在原田路派出所。冰冰，哎，你干嘛？哎，放手啊你！放手！别去追他，没有意义了。冰冰，放手啊你！你相信爱情吗？我不想跟你说话，你放手啊你！你自己没有爱情，你不能阻止你女儿获得爱情吧？什么叫没有爱情啊？你说什么呢？你这个屁小子，你别跟我说这些歪理啊！放开我，下车。冷静一下。如果你获得真爱的话，或者你拥有爱的话，一定不会闹成今天这个样子。马上下车，我不想再见到你。下车呀！你真的输定了。什么叫我不懂爱啊？我怎么可能不懂爱呢？我不懂爱，我怎么生了冰冰还养这么大？现在没有鲜花，也没有音乐，
但是您相信我，我是在跟你求婚。我爱你。嫁给我。